我们来吃，这是我自己做的啊，这个叶子也可以吃。哇，椰乳，我们来吃一个烤小石头。烤慕斯你们吃过吗？今天我们吃一个烤慕斯。哇，看哦，我们来吃一个夹心的玫瑰。这个粽子啊，肉粽子。再吃一只金色的大蝴蝶。彩虹奶酪慕斯。我们来吃一个甜甜圈。来吃。
来看一下，这是我自己做的啊，这一座紫色的，哇，还没化呢，哇。这是我自己做的啊，尝一尝，简直是舍不得把它吃掉。巧克力，来吃一个花朵，花朵。是一个香芋丸子，我们来吃一个。放这里。我们来吃一个，哇，太大了一口。现在吃一个功夫足球，我自己做的，哇，哇塞！吃一个花瓣，先吃一个花心。哇，巧克力，全部都是巧克力，哇！吃一个蝴蝶，绿色的蝴蝶啊。